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我们今天呢不来修电路板了，我们来修一个别的东西啊，是一个跨界维修啊，就是这个手机啊，我们来修一下。其实这个手机呢也不是什么大问题啊，就是这个后壳坏了，给它换一个啊。它这个后壳呢是一个玻璃壳的啊，他说去店里去问的呢，换一下好像200块钱，然后他自己在网上买了一个，让我帮他换一下啊，是我一个同事的啊，我们给他换一下看啊。这个东西要先加热啊，我这里没加热台，但是有这个热风枪啊，可以把它，应该是可以加热把它取下来啊。我们加热的时候呢，由于这个加热面积比较大，我们把这个风嘴啊，这个风箱的风嘴先把它取下来啊，然后把这个温度要调低一点，风力可以调大一点啊。没有这个东西的，可以用这个吹风机也可以啊，吹头发的吹风机也是可以的。好，我们垫一张纸在下面的话，我们就循环的吹啊，循环加热啊。好，我们这个加热好之后呢，这个旁边要有非常烫手的这种感觉啊。然后我们用他送的这个有一个这种卡片一样的啊，我们从这个旁边塞进去啊，大家可以看这个胶软了之后很轻松塞进去啊。然后我们顺着走一圈，把这个胶啊把它划掉，把这个盖子取出来啊。这是玻璃的，大家小心手啊。好，这个已经拆下来了，其实很好拆啊。加热的时候一定不要心急啊，注意这一点啊。加热到位之后呢，然后用这个卡片轻轻的划的话，就很少拆出来啊。然后把这个排线把它拔掉，先把这个排线拔掉，然后把这个按到这个新的壳子上面来啊。他已经买了一个新的壳子啊，在这里自己买的，好像花了20-30块钱吧。虽然说肯定不是原装的，但是比出去换要便宜的多啊。好，我们来把这个先把这边处理一下吧。这刷子把它这个里面的灰把它给它清理一下啊。然后我们这有这个无尘布，我们搞点清洗剂给它洗一下，把这个边上等一会儿粘的时候好粘一些啊。我清洗剂用这种清洗剂啊，不要用洗板水，洗板水的话碰到这个胶的话它会腐蚀。好，这个边框呢清洗的干净了啊，清洗的很干净了啊。现在就准备把这个东西取下来啊，这个东西估计也要加热吧，它这个是粘在上面的啊，加一下热啊，避免掰坏了啊。好，现在这个上面呢也基本上处理干净了啊，然后现在就是往这个新壳上安装。我们首先把这个粘指纹解锁的这个东西把它打开啊，然后把这个指纹装上去啊，这个要注意方向啊，它这个有贴胶，直接粘就可以了。指纹解锁粘好后呢，我们直接插上排线，然后打上它送的这种胶啊，直接就可以把后盖粘上去了啊。粘上去呢，用手捏一下啊，把它压到位，然后用卖家送的这个橡皮筋把它捆绑起来啊，让它定一下型，然后固定2个小时就可以了啊。好，那么这个手机就算是修好了啊。好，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